我喜欢你有点笨。哎，我有在直播间讲过一个东西，你说，就我觉得女生蛮多都是都两边都可以的。对，其实我本来要说，但我怕就是我在纽约的时候，我有交过两个女朋友，然后就很不一样的感觉，我觉得就很像跟你的 best friend， 真的那个 emoji 不太一样。整个专辑哦，这是其实这是我跟 Albert 一起的歌哦， oh, 对。Oh.